次崩击，你们看能成功吗？不行不行啊！不行，你这样出不来了，该不了，不行，撇我先下去，撇我先下去。哎，进去了吧？你猛点摇，你这粘锅喽。好嘞。我三拳跳，三拳脖子扭扭，屁股扭扭。得了，我知道。哎呀，11个了啊，11个了！我看这不超了吗？超了，行了。我这往这搁，你不得这样啊？啊，对，我心蹦蹦直跳啊！我就是心蹦蹦直跳。这挥不开，不行，远点儿。这样行不？我砸了啊！砸吧。哎呦呵！我也有点害怕。我砸了啊！砸呀！你这砸呀！我踩住了，我踩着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砸住了吧你！不是，你把我这大金门给崩的。你呢？哎，我这把我家这给崩的。我说不崩机，我说不崩机，你非要崩。不是鸡呢？我他妈知道哪儿去了吗？这鸡！哎呦我的妈！锅里去吧。有吗？没有啊。没有。我操，鸡呢？崩成这样。哎，崩成这样，我天啊，大神！有人他妈浆糊了，这崩的。我帮家你们这给弄的，这啥东西呀？这他妈哎，好他妈屎汤呢！这是鸡哪儿去了？我他妈知道哪儿去了，我崩没了呗。我就说就4个鸭就行了，你非得要闹9个，非得要闹9个，这10个了。我还要吃40块钱一个鸡，一味儿都没闻着。这不是问问咋回事啊？就问问他鸡呢。不是我这样会儿，因为我刚才我是一崩，然后那个鸡它没有了，找不着了，所以我打电话。啊！不是他放鸡找不着了，他鸡找不着了，骨头他也没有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啥都没了，你咋？啥都没有了，又没放气儿，没放气儿。不是他这没了，他崩的好像屎汤子，崩完了，好像屎崩完，完了那大门都给崩躺下了。啊，这得放弃啊！行，这我知道了，好嘞。鸡架嘛，哎，这你都不懂，一个够吧？不够，咱俩一人一个。一个。这不今儿外边风忒大，风最大了，咱俩就得在屋里崩葱姜蒜，盐，必备小辣椒，哎，看看外边的风，花椒，生抽，搞里头，专业不？啊，必须的。今儿这锅你必须给我掌握好了啊！他这个压不能最大，对，别最大。
上回失败教训你，给你经验了呗，是不？早有经验。嗨，我咋看不着你了？你，你能把门开开点吗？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人真是，你烧啥呀？你快把套开开点去。哎呀！你干啥来了？你这鸟来呀？你先鸟吧，我透透气儿。这一天干啥傻白搭？不行了，还快你踢一会儿我来。嗨，行了，没样了，回来吧。嗨，啊，行了，你吓我一跳。都他妈8个呀！崩它！这你行了吗？看梦里都崩一行崩完了你它能吃了吗？还不用使锅，不是，搁这搁这儿吧，这吧。他俩又上压了。嘿，别这我不好拔，你往那边拿那脚踩着。这样啊，我拔了啊。拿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！给我踩住了。哎呀！哎呀妈，烫脚！啊！好烫脚！你说啥？烫脚了！有人，蚊子！哎呦我的妈！啊！蚊子！外边的吧？我说怎么让晾上了呢？哎呦我的妈！门不在这儿呢吗？啊！这门在这儿呢。鸡呢？没有啊？你看屋里那崩锅里头有吗？啥？哎呦我的妈！那锅屋里那锅有吗？我上那边找找。啊？没有啊？那边有吗？啊？那边有吗？没有啊？你别笑啊！成年了闹一手，我说不能在屋崩呗，你这那外头刮大风，那放荒哪闹啊？啊？屋里崩安全。这家这耳朵给我震。我可早横能崩，你没有崩俺们。你给我关门这一个。你瞧这，这鸡就没了。你废话真要多，修门吧，这家伙。